小薇，你搞错什么来着？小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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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想死你了！小薇，我昨天还梦到你呢，小薇。妮妮，小薇，哎，他怎么也来了？岳父。女婿来了，快请进，快请进。拿了这么多东西，我帮你拿点吧。哎呦，慢点，慢点啊！哎，赶快进屋喝个茶。少主是说，愿意正式娶我家小薇为夫人。正是。少主不辞辛劳来这乡野之地。按礼数提亲，想必是爱重小薇。正是。少主也知道济川的规矩，一夫一妻。但你又来了，莫不是认为自己能做得到？正是。小薇肯把少主带回家，足见他心里有你。小薇成人了，我们不能阻碍他的决定。嗯。作为小薇的父亲，我想说，我不愿意。